干去！我去！他这个吼是给队友有什么帮助吗？咋说的？兽群首领，他凭啥是首领啊？我这多少级？4700级。你呢？他是5000级，你是老大。我得给他升升级啊。前面那个 boss 我先给他干死，我看能不能掉点东西。你们俩先回去。我先那什么啊，先给他来个定位器，定位器别丢了是吧？两头狼带着玩呗，肉还给我。是吧，你自己再弄一点肉啥的，你给你走吧。这样你走。然后我把那个甲龙给搞过来啊，关了，别动。我去，我现在就最危险了。我们家最强的战力竟然是一个甲龙啊，咱们拿它去打那个 boss 刚啊。这个甲龙呢是个火系的甲龙，它回血回的特别厉害，就像有那个回血 buff。 你干啥？咱们干它啊。我去，能不能行啊？别翻车了。我去，这大蜘蛛。 Hello，打死，全打死。你也不过如此啊。哇，好大呀，这个护啊，我的妈，这腿蒸着吃应该挺好吃，你们觉得呢？我把那毒师给招过来吧，让毒师吃口饭。出来吧。哇，这家伙好大呀，我看一下啊。我去，这么大！你就是传说中的蜘蛛精。吃饭吧，吃饭，给他吃了。然后给咱们看一下有没有包啥的。